Hello， 大家好，我是摄影师 JCK。本期视频呢，我为大家分享一个3合1的产品摄影教程，非常的干货。我会教大家从一个相对简单的场景到逐渐的复杂，我们是如何一步步的构建它的，以及在这个过程中，我是如何用灯光去布置这个场景。也许本期视频稍微有点长，但是我相信能坚持看完的小伙伴一定会很有收获，可能不亚于你去上一堂付费的产品摄影课。所以如果本期视频对大家能有一点点帮助的话，大家给我一个免费的3连，不过分吧？当然了，为了感谢大家对频道的支持呢，我也为小伙伴们准备了一个60×90的柔光箱。我会从3连的小伙伴中随机抽取一个幸运小伙伴送出，感谢大家对我的支持。好了，话不多说，我们去到拍摄现场看看我是如何拍摄的吧。好的，我们到拍摄现场看一下。首先跟大家介绍一下，我这次拍摄用到的主光是 GVM 提供的一款 LED 灯。很多朋友经常看我视频，应该知道现在工作室里拍东西，一个是无线化，一个是LED 化，是我们现在的一个趋势。这次我用 GVM 去创作，有一个很重要的原因是什么？就是这个小型的 LED， 它不光可以插直流电，它也可以外挂这个电池，它可以达到80瓦，所以这对于我们去创作的时候是非常有帮助的。因为一旦你的光圈缩小一点，你的功率又达不到这个用 LED 创作的瓶颈，还是比较大的。这个灯体本身是比较轻的，待会儿是要把这个往上这样挂到灯架上，这样对灯架的压力也是比较小的。所以接下来我们看一下，我们去用这盏灯 GVM 的80瓦的这盏 LED， 我们可以用它创作出什么样的片子吧。好的，我们的第一个案例其实非常简单，就是我们背景呢选了一个跟它大概是同色系的一个背景，因为这种颜色方便我们后期去做效果，然后色彩也比较自然。把这个灯呢悬挂在它的上方，但是我们在打的时候，你看我们是把它稍微往它的斜前上方，就是它一定要照到主体的一部分。然后我们去拍摄的时候，这样就相当于形成了一个舞台光的效果。虽然这个灯光的效果非常简单，非常容易打，但是它是很容易出效果的。我们看一下相机里的效果啊，它大概就是舞台光，它有这种效果。你看我如果这样随着去推动，它就可以一直有不同的效果。好，我们现在这样直接拍一张。好，大家看到，如果是这种比较基础的感觉，就看起来效果还不错，对不对？就是也挺有那个范儿的。但是如果你看细节，发现它还是有缺失的。为什么？就是它产品上面的边缘光、修饰光还不够。好，我们现在在这个基础上呢，我们可以怎么做？我们可以加入一个镜子。大家看，我现在加入了一个镜子。镜子之后是为了做什么呢？大家可以看到这个边缘，能看到吗？它现在是已经把这个边缘的这个光打上去了，我就可以把它固定在这里。好，同理呢，这边大家看看是不是也可以有加上这个边缘光。好，现在这个效果呢，我觉得总体上也还不错了，但是呢好像感觉还缺一点层次感。我们还有一个方法，大家可以看一下。我现在手里还有一个热靴闪光灯，我在这里用这个锡箔纸给它控制一下光线的束缚。我大概从这个方向打过去。这个方向打过去呢，它有2个效果：一，它可以把瓶子的这一个部分再着重的突出一下，可以让它有一个视觉重心；另外呢，它可以给背景，我闪一下，大概看一下背景，能看到吗？它可以给背景做出一些层次、一些光影。我们现在打开引闪器，然后再打开这个，同时我们这样再拍一张。第2个案例开始之前呢，我要跟大家做一下这个热熔胶枪的固定。这个固定的时候，我跟大家分享我的一个小技巧吧，就是大家看到我在这个上面其实贴了一层胶带的，看到了吗？为什么？还是尽量的保护这个箱式，保护这个产品，毕竟我后边还要用呢，对不对？然后这是第一，第二，我们用的这个杆尽量用细的，
其实我先跟大家复盘拍摄这个，我一开始拍摄的时候其实是用的那种粗的，虽然我们现在后期擦除也很方便了，但是尽量还是在前期做好。然后你贴的这个胶带呢，因为正面是 logo， 它其实是会挡住我的，所以它也不会穿帮。好，我们看一下第二个场景是如何拍的。其实你拍到最后你会发现，我们拍这些东西灯光变化并不大，最后只是在变场景。我大概的跟大家还原一下这个场景，因为给大家演示，所以道具的摆放就没法做到1:1的摆放了。你看，我们首先还是给它上面打一个这个天光，也就是舞台光，这样去给它打出中心的这一块位置。如果你想让这个灯照的范围更小呢，你可以怎么办？你可以让这个灯降下来，聚焦的范围就会越来越小。如果不这样做呢，还有一个更简单粗暴的办法，就是你用 Camera Raw 里面的加晕影，也可以做到我们这个片子里这样的效果。那我们这个灯光设定就在这个位置吧。那我们其实拍摄呢也非常简单，我把这个道具弄过来，然后让它的镜子里有一个呈现。我们实际拍摄的镜子大概是这个样子。这样拍摄之后呢，我发现是这个边缘这里是亮了，但是这一块的亮度可能会不够。如果这样不够呢，我用的方法也很简单，依然是这个小灯，看到了吗？我们哪里不亮就去补哪里，在前面这样去补一下，就这2盏灯就可以做出非常不错的效果了。大家学到了吗？所以大家发现了没有？其实第一个案例到第二个案例，它的布光基本上是一模一样的，没有任何变化。所谓的第二个比第一个看起来又更加有难度，其实更多的是在场景的营造上。大家就是在以后自己去拍这种产品的时候，可以在场景营造上多花一些功夫，比方说像镜子啊之类的，增加空间感，增加这个戏剧性的，包括一些花去给它搭配，你去把这种东西去做足。然后呢，你看我们灯光反而是很简单的，我把它拉远，大家再看，其实就是这样。我们在前面不亮的地方，我们再给它补一个光，看到了吗？就是这么一个灯位，我们就可以拍出现在的效果了。好，我们再来看一下第3个照片是如何拍摄的。这个可能对于很多朋友来说，第一眼看上去会觉得拍摄难度很大，后期难度可能也很大。我来这里跟大家还原一下我们是如何拍摄的。首先我把这个产品还是悬在空中，这样把它固定住，这个大概的产品的布置就有了。后面我们如何一步步的去完善它呢？我们首先从产品来说吧，我们如何把产品打亮？看，我们把这个灯给拉过来，我们是采取了上面的一盏灯，这里呢还是要有蜂巢，我用的30度的蜂巢啊，这样我们去拍的时候，你看它稍微延长了一点，它在产品的前方，就是它这样斜向下打上去，就是保证它大部分光都能打到产品。因为加了蜂巢，它去做了衰减，所以在其他的这些部位它就影响的是很少的，它主要的目的就是把产品打亮。现在把产品打亮之后呢，很多人可能觉得比较麻烦的一点是什么呢？还是就是说这个部分是怎么做的？因为你看我们这次拍的这个作品里边，有一个常用的技巧，就是前景和背景的分离，就是尤其是明度上的一个分离啊。还记得第一个案例吗？就是前景主体这边是亮的，背景就是暗的。其实我们在这样打出来呢，这样主体是亮的，背景是暗的，对不对？那这个地方现在我们怎么把它做亮？能做出层次感。其实大家跟着我的镜头往这走，看到这里我是用了这个 GVM80 的这盏灯，然后我们给它加上了一个这个造型灯，造型灯前面呢我们给它加上了这样的造型片。好，我把造型片加上去之后，我打开灯，大家就明白了。好，我们把造型片加上之后，大家看到了吗？这张照片下面的光影就出来了，它是这样打出来的，而且因为它是从斜方打过来了之后呢，这里的明与后面的暗就产生了一个很明显的明暗分界线，这样就去做了一个视觉的亮度分割。
我们把这个灯打好之后呢，大家看到片子里边它的左上角这一块还是有一点亮的，这个地方是怎么做的呢？我们把它打亮，就是这一块的位置。我们为什么把它打亮？就是我们不想让背景全部都是统一都是暗调的，这样就没有层次感嘛。所以我们在暗里面再找一部分亮，我用的方法也很简单，看到了吗？一样把它加过来，不过呢也要给它加蜂巢。我们在这里再给它加一个蜂巢，这里其实你加10度或你加30度都可以，这个是你根据你的感觉去试的。我在这里给它加10度蜂巢吧，因为我是为了进一步的控光，这样我们就去把亮度这些东西都去做完了区分。然后呢，最后一步我们就要怎么做？就剩叶子了。这个呢，大家逛宜家应该都逛过吧，就是这些东西。好，我们怎么做呢？就把它抓一把，直接撒上天空，然后去抓拍就行了。在这里抓拍，我也跟大家去讲一些干货知识点啊，就是我们去做这种抓拍的时候，其实很多时候你看我为什么要用这种小灯，你有没有发现我用的都是小灯，我没有去用那种大灯。为什么？这里其实涉及到一个知识点啊，就是你的功率往往越小的时候，它的持续时间也就越短，也就是说它的定格能力反而越强，明白吗？如果你用一个影视灯400瓦的那种很大的，它的闪光持续时间反而会变长，这个大家可能是很多人没有注意到的。所以我在这里呢，因为我们这张片子光圈开的相对也比较大，所以我有足够的这个亮度在里边，所以我用热血闪光灯在这里，它最重要的一个作用是什么？就是我去把它撒向天空，这样去连拍抓拍的时候，我们尤其是这盏灯，它在这里去定格的时候，它起到的作用就是它能用更短的闪光持续时间去定格住这些空中的这些东西。拉远看一下，我一共就用到了这3盏灯，实际拍摄呢，你还可以把这个灯再往上拉一点。为什么？你往上拉一点，就是你给那个撒的那个花瓣更多的距离，以便能让花瓣是打亮的。如果你觉得花瓣不是能很好的打亮，就有一部分是不是亮的，那怎么办？你还可以在左边，是不是？你还可以再加一个灯，但是记住一定也是要加蜂巢的。我在这里没有加，我是用的什么方法呢？就是我一次撒在空中撒了好几次，所以我最后你看，我是通过这样去合成，把不同的几张去合成过来，插一下蒙版就融合成了这一张。好了，这就是我们本次视频的3个案例，我们从场景比较简单到比较复杂，慢慢的去把这个场景构建完了，以及灯光的运用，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学到一些有用的知识点。如果觉得本期视频有用的话，记得一定给我3连哦，我会从3连的小伙伴中抽取一个幸运小伙伴，送你们60×90的柔光箱。好了，感谢大家观看到这里，我们下期干货视频继续，拜拜。